那前面几个视频讲了几个常用的分解核心节奏型，那现在这个节奏型呢，是我们最基本最常用的5-3-2-3，1-3-2-3，1、2、3、4，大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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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、2、3、4、5、3、2、3，1、3、2、3，大大大大。